站在怀恩多特火警瞭望塔的顶端，整片森林像一幅未完成的素描，枝桠交错，灰褐色的线条在雾气中晕染开。3月的风还带着寒意，但你能听见泥土下涌动的秘密。冬天正在退场，而春天还在赶路的途中。远处的山脊像沉睡的龙背，起伏的树冠是它的鳞片，而我们短暂地站在它的脊梁上，成为这片风景的一部分。风从四面八方涌来，带着松针、泥土和远方河流的气息，提醒着我们，这里的一切都比人类的记忆更加古老。这些陡峭的台阶曾是守塔人日复一日的刻度，他们爬上云端，守望雷火，又踩着摇晃的木板回到人间。几十年前的某个清晨，一位守塔人或许就在这里停下脚步，捧着一杯热腾腾的咖啡，看着晨雾从山谷里升起。那时的森林和现在一样安静，只是少了一些倒下的树，多了一些新生的苗。时间在这里不是直线，而是一个螺旋。我们踩着前人的脚印，而后来者也会踏上我们此刻的阶梯。森林在落叶的季节最诚实，没有繁叶的遮掩，每一道裂开的树皮，每一处弯曲的伤疤都成了故事。我们穿行期间，有些树站得笔直，像沉默的哨兵，有些则歪斜着，仿佛在倾听大地的耳语。它们的影子投在地上，像一道道黑色的溪流，而我们是偶然涉水而过的旅人。这棵倒下的巨树，它的根曾经紧握大地1个世纪，如今却像一截疲倦的手臂松开了泥土。但腐木的气息并不悲伤，那是菌丝在编织新的网络，甲虫在建造拱形的宫殿。树倒下时，森林会记住它的形状，几年后这里会变成一片微型的生态剧场。蘑菇在树皮上开伞，苔藓铺成地毯，昆虫在裂缝里筑巢。死亡在这里不是终点，而是一场缓慢美丽的盼望。在这被落叶掩埋的角落，野花把花瓣举成了旗帜。它或许活不过这个雨季，但此刻它正在证明，渺小从来不影响完整。它的白色那么明亮，像一颗被遗忘的星星，偶然坠落在森林的地板上。我们蹲下来看它，它也看着我们，用它的方式，安静的、骄傲的宣告着自己的存在。这些苔藓是森林的天鹅绒，它们把岩石包裹成翡翠枕头，让坚硬的世界学会了呼吸。苔藓是时间最耐心的学生，它们不需要土壤，只需要一点湿气和光阴，就能把冰冷的石头变成柔软的绿洲。我们触摸它们时，其实是在触摸时间的指纹。所有的生命都始于一场逃离。小溪从石缝里挤出来时还犹豫不决，但流过几块原石后就学会了歌唱。此时此刻，我们突然成了它某个音符的见证者。水是森林的血液，而这条小溪则是它的血管。它滋养着岸边的蕨类，喂饱了树根，偶尔还让一只口渴的鹿低下头来。我们捧起一掬水，看它在指缝间漏走，像时间，像记忆，像所有无法抓住的美好。这位穿缎面礼服的绅士显然没有预约，他画出那道青痕，是森林淋湿天上的逗号。别怕，我们才是他故事里的闯入者。他消失得那么快，仿佛只是一个幻觉，但森林就是这样，总在你放松警惕时送上一份小小的惊喜，或惊吓。无论如何，它让我们记住，这片土地从来都不只属于我们。
墨菲认为这片森林是他的巨型游乐场，他追逐的不是松鼠，而是光斑与影子的量子纠缠。狗的幸福公式里永远不需要意义这个变量。它跑得那么欢，舌头甩在嘴边，尾巴像螺旋桨。偶尔它会停下，竖起耳朵，仿佛听见了某种我们无法感知的频率。也许那是森林在对它低语。当墨菲开始频繁回头催促，我们知道炭火的召唤比任何哲学都迫切。他跑在前面，时不时回头确认我们是否跟上。对他来说，烧烤不是即将到来，而是已经发生，只是人类的动作太慢，需要他亲自监督。我们面对火堆依然像是原始部落，有人献上树枝，有人模仿鼓风机，直到火苗扑地笑出声来，所有人都松了一口气，仿佛完成了一项远古的仪式。烟熏红了眼睛，但没有人抱怨，因为这是烧烤的必经之路，就像生活里的某些麻烦，总得亲手解决才有味道。肉白在烤架上滋滋作响，颜色从粉红变成金黄，香气像无形的钩子，把所有人的注意力牢牢钉在烤架上。墨菲坐在最前排，尾巴扫地，眼神专注。此刻他是最严格的食品质检员。在高速运转的世界里，我们总忘了自己也是自然的一个标点。在这一天的奥班农公园之行，它的枯枝，它的溪流，它浓郁的烧烤味，都在轻声地提醒，生命不是永动机，而是一首需要换气的小调。明天我们或许又要回到城市的齿轮中，但至少在今天，我们和森林共享了同一片天空，同一缕风，同一簇跳动的火焰。Hey, rock is amazing. God bless.